跟大家继续讲解 AOI 编程。我们打开软件，打开上次做的程序，可能时间需要等待一下。这个根据自己的电脑的配置。我们在编辑模式下载入这个 PCB 板的图片，任何一个文件都可以。载入好之后，我们点运行，检查 PCB 板。OK， 今天我们介绍如何制作3极管的编程。我们随便找一个3极管，这个吧。今天我们就讲解这个编程。双击进去，复制3极管的名称，粘贴到元件库里面，然后新建一个窗口。这个是用来抓取参考图片，用这个。虽然它显示 NG， 但是我们不管它，这个是不参与检测算法。然后我们再新建一个窗口，这个窗口是用来给后面的算法进行定位。我们选择一个缺陷名称，选择这个焊盘不良。然后我们下一步选择算法，我们选择拍照，这个。因为这个焊锡的颜色是波动的，经常变化的，所以它的抓取的那个参考点是不准确的，所以我们要在这里把光源调整一下。调整大概这个样子，然后框住焊盘，缩小尺寸跟焊盘尺寸一样大。好，大概这个样子，我们点击取窗口，然后拉大窗口，然后我们把这个下限改为
50，输出向量1。OK， 这个就做好了。然后我们要 XY 坐标对称。这个算法主要是用来定位的，给其他算法进行一个定位。好，我们新建下一个窗口。这个窗口是用来检测这个3极管的贴装是否合格。然后我们选一个缺陷名称，选这个。然后因为这个颜色不是很好，我们要调节一个对比度比较明显的颜色。然后我们在这个预设里面双击查看一下，这个颜色，这个颜色就比较对比度比较明显。我看一下这个，这个。选择算法，我们选择这个点的算法。好，我们先从这边把这些参数全部设置好。我们也想把这个黑色体现出来，把这个黑色、红色体现出来，所以我们把这个红色调到最大，然后把这些颜色也提高了，把这个这样子，把周围把它变为白色，只保留这个3极管。我们把这个3极管的本体颜色把它抽出来。我们这个是红色的，我们双击红色，颜色关闭了，然后把亮度调节一下，往下拉一点。我们然后调节的差不多的时候，我们把这个窗口把它缩小来，跟3极管的本体尺寸一致。缩小窗口。大概差不多的时候，我们点击取窗口，然后拉大来。没发现这个窗口，这个抓取的窗口变大了一点，这个还需要调亮度跟颜色。然后这个是一个本体，我们在这里输入1，一致性也输入1，然后容差值我们不要给那么大，给个8就好了。这边是这个3极管 XY 的允许范围，我们给它300，0.3的偏移量，这个也给300。
这个角度给4度吧，把这个亮度再调整一下。现在它的允许容差是4.4。OK，大概这个样子就做好了。然后我们 x y 对齐，x y 对齐。不好意思，这里忘记了，我们要调用刚刚输出的向量1，这个是目标，我们追寻第一个目标，焊盘定位。这个它已经输出向量1了，所以我们在这里已经调用向量1。然后这个本体我们也要输出，我们这次输出2，向量2。好，这个输出向量2是给其他算法用，上期视频已经介绍过了。这个本体做完了之后，我们新建一个窗口。这个是用来测焊接不良的，我们选择这个算法。这个检测这些有没有焊接问题，然后我们把窗口放到焊盘位置。上期视频也讲过了，我们只抽蓝色部分，蓝白色像这种是不良品，我们不能包含在内。所以我们选择蓝色，把红色去掉，把亮度调暗，把绿色也去掉。我们主要是看这个，看这些地方不能有红色或者蓝白色，我们只要深蓝色，像这种。把亮度调到这个样子，像它这个焊接不良是显示这种颜色的。OK， 我们缩小窗口，把窗口放到这个位置，引角的部分。算法是用这个算法，检测焊接不良是用这个算法。然后我们调用向量2，然后这个给到45。OK， 这个检测焊接不良的算法就做好了。然后我们复制 y 方向对称，然后再复制一个
x 对称，然后放到这个位置。好，检测焊接算法已经做好了，我们再新建一个窗口，用来检测这个3接管是否组装正确，检测它的适应。我们把这个窗口拉大来，然后调整这个颜色场景，关闭颜色。这个效果好一点。然后之后这里有个手动，有个自动，你也可以选择自动。手动的话就是通过手动调整亮度跟颜色，自动的话就不需要调。不好意思，这个忘记改名字了。这个用这些，这边向量等一下来调。我们先把这个做好，然后缩小来，跟文字尺寸相同的。然后取窗口，拉大，这个不好意思，算法没有改过来，我们是用这个算法，欧式微并，是用这个算法。用这个算法吧。用这个亮度模式，这里是自动的，也可以改为手动。手动的意思就是
把这些文字用亮度跟颜色把它抽出来。我们现在用自动的，然后在这里去框好之后，这里有些，因为这是对字体进行分隔，我把它分成4格吧。Y 方向，我看一下，我还没去窗口，这里就分成4格，然后拉大来。OK， 这个算法就已经做好了。然后我们在这里 XY 对齐，让它居中，然后调用本体2，这个就是用来检测3极管。好，最后一个，这个是用来检测这个电阻有没有丢失。我们把拉大来，拉到窗口，然后选择丢失，这个我们可以改它的不同的场景，看一下哪个效果会好一点。我们可用来测它的黑色部分，亮度打开，测它黑色部分。我觉得这个场景不好，这个效果好一点。它是这个颜色，所以我们就选择这个样子。我们缩小窗口，放到这里，一个50%。如果这个往下偏移了，它就这个样子。我们要给大一点，给个65吧，给个65。如果这个3极管往下偏移，它就会显示这个样子，然后这个就报警。我们放到这个位置，X 对称，然后调用本体，调用暗盘这个位置，调用暗盘，放大概这个样子，然后 Y 方向
镜像 ，OK。这个是测丢失，也可以测偏移，也可以复制，把它放到这个位置。这个算法就已经完成了。然后我们更新软件库，确定，退出，是，这个软件库就做好了。我们检测一下，我们看一下这个报警的，它这里这个太模糊了，根本是看不清楚。我们换一个好一点的。如果你要求宽松一点，你可以把这个改为1，就是允许范围改定点改为1。我点击看一下，效果还是不是很好。我们复制，然后把它们俩组合在一起，只要任何其中有一个是 OK 的，代表没有问题。我们再换个场景看一下，这个场景，我们把它缩小来，取窗口，拉大，这个效果好像也不是很好啊。我们再多做几个，这样子的。我们在这里再做一个，看一下，这个还是不行。我们调整一下，再复制，看一下哪个场景效果好一点。用这个吧。这里改为手动，因为这个字是呈白色的，我们就把它放在这中间位置，在这个中间位置双击，然后滚动滑轮，然后从这里左边往右拉，拉到最大，因为白色亮度是最高的。
如果拉不过去，在这里点击255是最高的，255。然后我们把黑的部分去掉，好，这个字就露出来了。我们把它缩小了，然后在这边点击取窗口，这个窗口没有取好，我们往右边挪一下，左边挪一下，我再取窗口，把这个参数放低一点，放个50吧，然后拉大来，然后这里选择 XY 坐标对齐，这个非常不明显，这个改个50，这个再换个场景看一下。可以再取一下，我们用其他的这个3极管取窗口吧。像这些没办法了，因为这个板好久了，所以这个适应就已经没有了。这个可以调整一下。OK，我们也用相同办法复制，然后选中组合在一起。我们把颜色把它筛选出来。OK，好了。为了更好的定位，我们再讲一个算法。其实这个算法是相同的，有时候这个窗口会抓偏，它会往左边抓偏一点，或者往上边抓偏一点。然后呢，为了更好的识别准确，我们现在用的是拍照模式，我们用另外一个算法把这两个合并起来，合并。我们修改这个算法，首先我们要把这个亮度调高来，用这个亮度调到4来，太高了。我们来抓取这个白色部分，然后使用这个算法，
把亮度调好之后，把这里亮度调好之后，我们就框住这个焊盘。OK，然后我们在这里点击取窗口，然后拉大窗口，这里，然后这个是白色部分，我们在这里双击白色，然后缩小，滚动鼠滚动鼠标滑轮缩小，从这边拉动白色，你看拉到这边来了，但是还是没有包括的。我们在这里亮度这边调到255，最高是，它就包含了。然后去掉这些黑色或者灰色的部分，只保留白色。上期我们视频有介绍过，这里有3个部分，3段部分，所以我们在这里输入3，一致性输入1，然后确定回车，再看一下，我们把窗口缩小一点，这个亮度再调整一下。调整好亮度之后，我们在这里允许容差10%，X 偏亮，这个是用来定位的，所以给个400，这个也400，角度可以给个6度，OK，输出向量1，好，这个算法就做好了，然后更新。这个也通过手动方法取颜色是最好的。OK，这个已经介绍完成。